提起林志玲这三个字，浮现在你脑中的词语会是什么呢？女神、公主、名媛，想必很多人脱口而出的词语一定逃不过这三个词。甜甜的奶音让她犹如公主般存在粉丝的心中。让人意想不到的是，林志玲的情史也是非常丰富的。下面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她的那些情史。1974年11月29日，林志玲出生于台北市，她的父亲叫林凡南，是一个铝制品商人，热心于慈善事业。她的母亲叫吴慈美，家庭主妇。她还有一个哥哥叫林志宏。从小，林志玲就学起了钢琴和舞蹈，礼仪会泡功夫茶。她还喜欢爬山、游泳，学习成绩过得去。林志玲就读于台北中正区东门国民小学，初中读中正国中。初中毕业后，她在街上闲逛，被星探林建环发掘，就此走上模特的道路。过了一段时间，在她父母的干预下，林志玲放弃了模特这个职业，她被送往加拿大多伦多，在斯利斯特罗恩女子中学读高中。之后，她考上了多伦多大学，主修西方美术史、经济学。一、初恋男友。林志玲的第一段情史发生在她读大学期间。1997年，林志玲完成大学学业，回到宝岛，她去台北市美术馆找工作，被无情地拒绝了，理由是她缺少硕士头衔。几经辗转，她在富邦文教基金会找到了一个行政助理的职位。在上班的同时，她坚持学习，寻找继续深造的机会。后来她终于回到多伦多大学，继续读西洋美术史。在多伦多大学，她获得了研究生学位，她与男朋友重逢了，旧情复燃。在这里，她重新当上了模特。1998年，林志玲回台湾度暑假，参演了张国荣的单曲 Everybody 的 MV， 可她和在加拿大的男朋友却渐行渐远。之后，林志玲在绞心食堂节目上被问到有几个前任，她承认了自己有初恋言承旭、邱世杰。她和初恋男友谈了10年，那个男孩说话的声音和样貌深深刻在林志玲的脑海里。网友猜测，她的这段初恋应该在她大学毕业时就已经结束了。林志玲说，他们至今有联系，但那个人已经结婚了。二、苏点钟。2000年，林志玲去日本留学，在一个摄影师朋友的引荐下拍了好几个广告。3个月后，她回到台湾，签约于凯沃模特公司，成为一名职业模特。2002年，台媒爆出林志玲与一名叫苏点钟的室内设计师谈起了4年的恋爱。苏点钟是不是她的前男友？回答这个问题时，林志玲说，两人只是以模特身份打过交道。被问到是不是她甩了苏点钟，林志玲说感情没有对错，她的回答含糊其辞。四、言承旭。言承旭，男，演员、歌手，1977年出生于桃园市，毕业于协和工商学校。他也签约于凯沃模特公司，是林志玲的师兄。在公司里，他见到了林志玲，林志玲也见到了他。当时言承旭好不容易赚了一些钱，被以前自己打过工的餐厅老板骗去合伙投资，结果一败涂地。林志玲倒是顺风顺水，接拍了几支广告，让他声名大噪。后来言承旭终于等来了改变命运的机会，在偶像剧《流星花园》里，他饰演道明寺，一炮而红。言承旭一年内举办了19场演唱会，写真集一推出就被哄抢一空。2003年，林志玲开始主持《流行追踪》、《日本再发现》等时尚类节目，担任台湾金曲奖星光大道的主持人。林志玲被台媒评选为宝岛第一美女，艳压萧蔷，她迅速地成为宅男女神。2003年，网上流传的一张明星出场价目表，林志玲陪酒的价格为每场350万新台币，位居榜首，萧蔷只要150万。后来因为林志玲的家庭产生了变故，林凡男生意失败，家道中落，吴慈美希望女儿能嫁入豪门，林志玲是她手中最后的筹码。所以言承旭和林志玲的恋情备受瞩目，两人被拍到一起看电影、逛街，恋情因此曝光。接着，言承旭被拍到深夜出现在林志玲的香闺，
两人的恋情传得沸沸扬扬。这个时候，林志玲和言承旭的事业正处于上升期，他们没有公开承认恋情。吴慈美不止一次劝林志玲与言承旭分手。2004年，林志玲把自己坏掉的手机拿去修理，两人的亲密合照意外曝光，林志玲被迫认爱。也是这一年，林志玲的演艺事业迎来大爆发，她担任金马奖颁奖典礼的主持人，绯闻动作不断。2005年，林志玲主持了第16届金曲奖颁奖典礼，去大连拍摄广告时，林志玲不幸从马背上摔落，被马蹄踩伤。得知林志玲受伤，正在拍戏的言承旭顶着违约的压力，不顾经纪公司人员的劝告，第一时间赶到医院探望林志玲。为了躲避媒体追踪，言承旭先坐飞机到韩国，再从韩国飞往大连。言承旭在单亲家庭长大，不善言辞，人孤僻，性格傲慢。见到林志玲，他不是关心林志玲的伤势，而是责怪她不小心。林志玲委屈地哭了，可言承旭责怪完后甩手而去，两人就此分道扬镳，让另一个男人趁虚而入。五、邱世杰。邱世杰，男，1973年出生于台湾，他是国际卫浴品牌 HCG 的第三代接班人。因为设计出一款静音马桶，他名噪一时，被称为马桶王子。言承旭一走，邱世杰就来了。在医院，他陪在美人身畔，嘘寒问暖，端茶倒水，鲜花流水架送上。邱世杰硬生生地在林志玲和言承旭之间打下一个楔子。他们这桩恋情，传闻说是邱世杰的母亲不同意，他不想要艳名在外的林志玲当儿媳妇。林志玲的妈妈则说，邱世杰和林志玲只是从小到大的玩伴。2009年，有媒体传出邱世杰做客湖南卫视零点风云节目，自曝下半年会与林志玲结婚。网上流传着他们结婚的电脑合成照，可是邱世杰出面澄清，节目中没有谈到感情方面的事。他说，事实上林志玲真正爱上过他，他愿意做林志玲身后的影子，维护林志玲的公众形象，林志玲也很尊重他，接拍什么戏，演什么角色，都会和他商量。邱世杰说，林志玲没那么看重钱，他家以前挺有钱的，拍完《赤壁二》后，他的代言费跳涨到380万以上。吴慈美看好邱世杰，双方多次商量订婚无果。他们分手的原因是林志玲嫌他为人刻板，缺乏浪漫细胞。林志玲伤愈复出后，主持了第41届金马奖颁奖典礼。这一届金马奖，可可西里获得最佳影片奖，刘德华获得影帝称号。在金马奖的一个颁奖环节中，他先是娇憨地对梁朝伟说，我可以拥抱你吗？有美人投怀送抱，当然乐意之至啊。于是他跟梁朝伟来了一个大大拥抱。正当大家还沉浸在这个美人抱中，谁也没预料到他还故技重施，转身同样向刘德华索要抱抱。林志玲大胆脱下了身上的皮草，露出曼妙的身材，深情拥抱了刘德华。2005年2月，媒体爆出台湾首席名模林志玲继和言承旭分手之后，有了新的绯闻对象，喜来登饭店总经理蔡伯翰。饭店里的员工说，喜来登举办尾牙宴，蔡伯翰、林志玲在秘密通道会面，双方疑似交往。蔡伯翰的阿姨王串如说，2004年他带蔡伯翰参加一个生日派对，把林志玲介绍给他，两人挺般配的。不过林志玲这方否认有什么秘密通道，他在饭店贵宾室和蔡伯翰、郑元畅、陆明君只是打了个招呼而已。王串如怪自己没盯紧，两人走散了。他打电话询问蔡伯翰，蔡伯翰也说没有秘密通道，他和林志玲见过一面不假，不过两人没有下文。林志玲说，他早就和蔡伯翰认识，还用王串如介绍，他在喜来登办走秀，蔡伯翰是个热心人，是个好人。六、陈永泉。台媒还报道过，林志玲与骨科医生陈永泉已经谈了15年的恋爱。在加拿大，陈永泉受林家长辈嘱托，一直在照料他。林志玲的妈妈吴慈美则说，林志玲和陈永泉的家人很熟，和陈永泉不熟。2014年8月，
林志玲被拍到与一男子亲密脱手，网友叫他野兽男。他的真实身份是上海某广告公司的创始人蔡伟志，出生于菲律宾一个豪门子弟，他与许多明星有时尚合约。林志玲说他是自己的一个普通朋友，他喜欢男性朋友。七，杨仁佩。2017年有媒体爆出，在林志玲的家庭聚会上，有一个陌生的年轻男子，是某工程公司的董事长的外甥，叫杨仁佩。他在纽约经营广告公司，经办音乐会事宜。林志玲被问起这段绯闻，他说是新朋友，两人没有谈恋爱。杨仁佩则说他们是通过朋友介绍认识的，但是两人都很忙，已经没有再联系了。2019年45岁的林志玲在毫无征兆的情况下宣布自己已经嫁人，嫁的是黑泽良平。她在2011年与黑泽良平一起主演舞台剧《赤壁爱时结识，2018年年底开始交往。2019年林志玲奔向对方的怀抱。婚后林志玲去了日本，处于半隐退状态，为了生子，47岁高龄的她冒险做了十几次试管婴儿，终于在2022年的春节期间，48岁高龄的她官宣了她产子的喜讯。林志玲一生的情史运势大体如此，她的情史香艳曲折，堪比秦淮八艳的传说。林志玲曾说爱与勇气，其实不管是对生活还是对婚姻，她都有足够的智慧和勇气去迎接不算平坦的未来。